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大老师。OK， 那个我们没带预放值来进行剧情，那打斗我就不放，然后看过剧情我也快闯不练，然后这次我带夜叉，因为夜叉跟东方西认识嘛。那我们看一下有没有特别剧情，我们按慢一点。哇，这么多都暂时一样。哦，应该这边都一样。好，战斗快转。好，打完了。东方西，你是东方西？哦，夜叉果然讲话了。东方西，那怎么可能？东方西应该早就……好，一样就不看。玄冥子，你的水倒挺深的呢，究竟你向本教隐瞒多少事情？林父啊，属下对本教东行河这叛徒身份也是近来才确定，属下急于将这叛徒正法疏忽上报，还望父法赎罪。哼，总是由得你说的，这次回去之后你自己向教主禀报吧，罪责如何自当追究。是，师兄。好，一样不念了，这边都一样。好，这边也是一样，快转。如果大家不知道为什么，大家如果不知道为什么这一集要快转的话，请麻烦看前面两三集。慢着，东方西，你给我停步！你放心吧，虽然是本教叛徒，不过对于取你的性命，孤男来我可是一点兴趣也没有。我只想问你一句话。我跟你无话可说。你以为我想理会你吗？我只是要问你，细瑶他葬于何处？我总有权利去惦记故友。杜康村外20里处的杨柳下。你走吧，此后天各一方，
永不相见。好，这边应该都一样。好，好，那么多快转，直接进下一集喽。OK， 好，好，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OK， 因为呢，我知道有些人加入剧情的话，会讲一些其他的话，然后。方英华看到辟邪老，因为方英华会辟邪剑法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想说，方英华一定有剧情。辟邪剑法，大成后，威力竟然如此恐怖，天下第一，比起教主，你可差远了。OK， 后面应该都一样吧。OK。打漏就不用看，打漏如果有特殊的剧情的话，我再放给大家看。OK， 好，就是这边的话是之前上一个好结局的时候，古月轩跟荆棘用万象归一不是被佛母挡掉了吗？但是在坏结局，就是月胖子我没有带他去上人地堡的时候，在这边万象归一是会打中辟邪老人的，没可能，没可能，就凭你们这些素质。成功了吗？当然，那可是我们竭尽全力的一集。这么一来，一切便能结束了。丫头，还站得起来吗？等会，让我喘口气。我的心头至今能扑通扑通乱跳了，方才差一点就……这哪里这丫头没办法。哦，嘿嘿嘿嘿嘿，糟了，阿吉。嘿，哇，死去！不，指令，林家剑法七十二路，武林称雄，天意难违啊！辟邪老人再也没有气息。哦，没想到会这么的痛，你。做什么哭丧着脸？你为什么你？我不是说了吗？我可是师姐，哪有师姐不保护师弟的？可惜我怕是看不见你成为天下无双的那一天呢。那是当然，我会成为天下无双，我会成为天下无双。喂，你给我撑下去啊！子林，你别说话，我渡真气给你，你撑着些。我们便去找神医前辈，神医前辈定能治好你的。谷哥哥，谢谢你，你一直这么温柔可靠。走，我们现在就回万永谷。我好冷，阿吉，听我说，我好喜欢我们在一起的那些日子，我从来都没这么欢喜过。虽然时常跟你吵嘴，可是真的很开心。我以后都让着你，再也不跟你吵嘴了。不要，那就没意思了。我就喜欢你跟我。不要哭，阿奇，这不像你。子林。好，应该是没有月胖子来前来相救的话，就是这样的结局。嗯。还有啊？怎么回事？阿吉，你醒了？你没事吧？这里是萧谷吗？师父，阿吉的伤还好吗？
脉象平稳，看来是没事了。那老不死竟然趁机偷袭，他这次应该死透了吧？他自然是死的。啊，我就说嘛，我们两个联手，那什么辟邪狼根本不堪一击。臭老头，你被放出来了？是啊，多亏风少侠的帮忙。吉尔，你真的没事吗？阿吉，你可还有哪觉得不舒服的？你们怎么了？说了没事，为什么还这样看着我？行了，你跟我来。吉尔，你好好休息。该不会是使用万象归一之后，然后再加上子宁的死亡，然后造成忘记魏子宁这个人了？也有可能哦，一个两个都怪怪气的。哎呦，好痛！师父，阿奇他是不是？吉尔的性子你也知道，有什么事定还是藏不住的。为师方才看他的样子，怕是已完全不记得小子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据为师推测，吉尔因为施错万象归一，先伤了经脉，又因小子之死一时激恨，在内外交攻之下，竟让吉尔完全失去了对小子的记忆。这，玄儿，我也是考虑过了，事已至此，我想小子的事便不要再向吉尔提起了。我觉得这个结局才是接本传的结局最好的解释，虽然这个是坏结局，我个人不太喜欢。可是，所以他们师傅跟古月轩就已经讲好了，永远不提魏子宁的事情，所以自然也不会跟东方未明未明讲这件事情。这是为师的错，为师那你们承受这太沉重的担子，在害了你们。你们用了那万象归一，造成功力大损，更因伤及根本，往后难以迈向绝世高手之境。师父，徒儿不后悔，我相信阿吉他也是一样的。唉，你们都是我的好徒儿，玄儿，你的内伤也还未全好，这些日子你也要好好调养。阿吉那，为师会照看着。是，徒儿知道了，徒儿先行道会。为师对不起你们啊，结果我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什么都无力阻止。5年后，等我一下。5年后。这件外衫不知道是谁补过的，针线活真差劲。哎，什么东西跑到眼睛里了？怎么眼泪流而不停？二师兄，小师妹煮好饭了。还有啊，小师妹说你真是太邋遢了，她花了好多的时间才整理错你的臭衣服，你可要好好跟人家道谢啊！少啰嗦，等着挨揍吧。那一件是我荆棘的逍遥拳法，这个应该才是接本传的剧情啊。啊，虽然这剧情很悲伤，不过还是要谢谢这个咱们的那个侠客的制作团队，制造一个好结局，那我们这是玩家可以开心一点。好，这边我都尽量练啦，如果来不及练就算了。纵使荆棘忘却一切，但为对位置你的失去也带走他的纯真，成为天下第一这个单纯愿景渐渐扭曲的作父，荆棘踏上了和古月轩不同的道路。自此武林似乎暂得太平，在法化县中典昌派玄剑山庄南少林常遭屠戮，后面派必是不出归隐山林，正道受创匪浅。两年后古月轩仅仅武艺大成，重出江湖，闯下一番名号。古月轩在追捕峡北山找到东方魏影，然后闯下三峡。来不及念了，大家自己看啊。 OK， 这是风清霄吗？我们看一下后面到底还有没有那个东方
魏明，莫，魏魏是魏是魏明，每次一直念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之后还有没有剧情，应该有吧。我这边按不掉，好，各位再等一下吧。
搞不好没有、哦，搞不好就好结局，后面才有那些东西。哎、欸，真的，好，那其实，所以应该是魏子霖帮近期挡了那一件之后，应该才是接到本传的剧情。对，那本传剧情的话就是那几个路线嘛，大家应该都有看过本传的话，应该都玩过或看过，应该都知道后面的剧情是怎么样。好，那这个结局也是顺便录给大家看的、啊。OK， 那基本上我还是喜欢好结局啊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喜欢好结局吧 ？OK， 好，那《侠客风云传前传》就到这边正式结束咯 OK， 好，如果除非会更新之后会加一些剧情，我再来去玩。那基本上短时间就不会再录了。对，那下一款游戏呢，就是《圣女之歌》零代，在12月中我才会拿到。好，那大家期待一下。那《海贼无双》的话，因为之前我就已经录了快结束了，所以我会把它顺便录完。那我知道看海贼无双的比较少啦，对，可是还是有人看吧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那目前的接下来的录制游戏大概是这两款 ，OK， 如果没意外的话。好，那谢谢大家收看。那喜欢频道的话，欢迎到频道订阅，欢迎到粉丝按着赞，以最终最新消息。那谢谢大家对《侠客风云传前传》的喜爱喽，谢谢，拜拜。